挺新兵，请看《新兵进行曲》。爱心菱形，爱心菱形，难道是心灵？爱晨是一个魔镜。前面人吼，啊唱歌啦，吼，迄只是讲食饭啦。拢无二虎皮是点啦？对中音应该不陌生，但是对雷爸呢，今天是第一次来到我们的金曲季，欢迎雷爸。左盼右盼，前盼后盼，终于盼到您来了。真的，雷爸不随便上节目的。谢谢谢请到两位呢，最重要就是来参加我们的演技大考验。好看啦，今天雷爸真难不倒你啊，真的演技大考验啊。那倒不一定，开玩笑，影帝耶，真的敷衍吧你们。今天终于可以大家来玩玩，接触一下长辈，来学习学习。那我们马上来看一下今天有什么好吃的奖励。谁可以吃到日本限定空运来台的限量极品缤纷兔月雷？兔子造型的白豆沙糕，内含当季鲜材香柚做内馅，加上纯手工制成豆沙抹吉，香滑豆沙与 Q 嫩抹吉的层层口感，更是抹吉界的极品哦。欢迎光临演技大考验，两队、三战队，首先介绍我们的元昊队，我们上期的元昊，哎呦不得了的钟明杰，以及我们的林道远。紧接着介绍我们的彤彤队，可爱的爱晨，以及重量级巨星雷洪雷爸爸。是的，我们今天呢，演技大考验第一回合第一题，猜的是谁吃的超酸的情人果。哎呦，最讨厌糖的东西啦，酸的到底要多酸啊？到这是什么醋精啊？我先告诉你们，味觉有小小的改变，现在是要你们吃完比较好猜。我劝你用最快的速度拿，越上面的越汁会往下流，所以越不酸。酸的，牙齿都麻掉了。哎呀，你们吃过之后就知道他们演的好不好猜，对不对？第二，雷洪洪爸爸，请进入情境剧。雷洪是一个很爱唱歌跳舞的白马王子，哎呦，而且他最喜欢的一首歌那就是《午夜香吻》。情人，情人。最喜欢的食物就是情人果啦！哎呦，哎呦，是的，这种情人果吃起来的感觉就是又酸又甜的好滋味。吃完之后更适合继续唱这首《午夜情人》。爱晨，请进入情境剧。爱晨是一个非常诚实又热情的魔镜。大家好，我就是 Betty。等一下，等一下 ，Mirror。
子带来他最喜欢吃的情人果。莫进呐，是啊，进啊！伫新兵主持群内面哦，虾米人吼啊唱歌啦吼，或者是讲食饭啦，拢无爱负责是虾米人？郭靖说谎话就要喝一点点，喂，说谎话就喝一点点，是不爱负责是不是？不爱负责虾米人？太真。有老气，有老气！魔镜，世界上是最美丽、最美丽的女孩子啊！你是下面哪？童话故事都有写嘛，白雪公主嘛。哦，太棒了啊！对，那呢我明仔载阿我就来找，阿我就找这个情人果来吃。奖励啦！哎，你来来来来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们魔镜都是最诚实的，对，是啊，你都要假黑告生，生，不会骗人，酸啊，再喂牙齿，再吃一个，再吃一个，魔镜艾辰带来的情境表演，紧接着三号彤彤，请进入情境剧。彤彤就是传说中的白雪公主，今天她独自待在家里，准备要做晚餐。这个时候，白马王子跑来敲门。敲门声应该是小矮人回来找我了，我要装一下吓吓他们。白雪公主啊！我是啊，我是白雪公主啊！我白雪公主都是了，安尼都听。不是啦，不是啦，啊，不是啦！你看我，你看，你看啊！咦，妈咪 ，baby， 好！啊，你看，就水耶，你看，可是要秃头啊！水得掉嘞！只是头发会长出来吗？会。这就是我们三号彤彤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元昊队到底谁吃到超酸的情人果呢？讨论三秒倒数，请开始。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时间到。我猜是，你猜到了吗？到底谁是超级幸运星，吃了酸到让人？这就是我们三号彤彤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元昊队到底谁吃到超酸的情人果呢？讨论三秒倒数，请开始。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时间到。我猜是艾辰。啊？艾辰？魔镜艾辰，因为你刚刚提示我们魔镜是不会说谎。对。所以你们第一个淘汰，先把白雪公主淘汰掉。是。白雪公主给你。到底一次吃两个就不酸了吧？好吃啊！可能是雷爸爸，不可能，真的，以我那个恰恰对他的了解，你对他很了解，那就元昊吃。我不要吃艾辰啊！是啊，红红眉鸡啊，鸡啊，被他判到吃我的，哇，您开心啊！观众朋友，我们的正确解答就是二号艾辰吃到了超酸的情人果，您猜对了吗？元昊队猜对，所以得到一个胜利牌，恭喜他们！紧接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谁没有在剥虾壳？哎呦！彤彤队，请进入情境剧。要彤彤是一只爱吃海鲜的猫咪。哎呦，我是猫。
彤彤便偷偷的溜进厨房里面，准备要偷吃。于是开心的彤彤准备要偷虾子来吃喽。但是没想到，主人这时回来了。主人走了。主人回来了。主人回来了。给他比较像老鼠啊。主人走了。回来了，走了，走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走了，走了，回来了。真的，这个是一号彤彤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紧接着二号红爸爸，请进入情境剧。雷红是个准备从厨艺学校毕业的学生，今天要考的毕业考就是剥皮胡椒虾。哎呦哎哎！完成之后，红爸爸对自己的厨艺非常的满意，于是。他们要做的是胡椒虾，所以准备要帮虾子剥皮。哎呦，没想到活的虾子太烫，一边剥虾一边被烫到。哦，这就是二号红爸爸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紧接着三号艾辰，请进入情境剧。艾辰是一个喜欢到钓虾场钓虾的钓客，今天他又到了钓虾场。准备要好好的厮杀一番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流逝，钓了很久，怎么钓了这么久，都没钓到东西呀？好无聊哦！等待了许久之后，他钓到的竟然是什么东西呀？他钓到的就是有了，哎呦，爱心菱形，爱心菱形，难道是心灵？非常的生气，就对老板说：“钓了整天，怎么都钓不到虾，钓到这什么爱心菱形，谁要？”老板听了之后，非常的不好意思，马上帮他加了很多的虾子，终于钓到虾的爱辰，非常的开心，决定烤一烤剥来吃。我们恐龙队带来的情境剧表演，请问到底谁没有在剥虾壳呢？不要再讨论，三秒倒数，请开始，三秒，两秒，一秒钟，时间到，元昊队请派代表作答。我觉得是艾辰，我还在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他不够细腻，他感觉就下面隆隆隆隆就起来了。哎呦！一号彤彤到底有没有在剥虾壳呢？答案揭晓。哎呦！艾辰到底有没有在剥虾壳呢？答案即将揭晓。哎呦！怎么会这样子？我刚刚剥的时候是没有的呢。他是有在剥。哎呦！二号红爸爸有没有在剥虾壳呢？答案揭晓。耶！厉害厉害！他剥虾的时间就是他真的时间比较久一点点，对，真的很认真在剥。是是是，我刚看了也觉得，哎，他到底是有没有？对啊，有点资料到底是对的还是错？连剥虾都有内心。我在剥手里头。他引到了，我有正确资料，都觉得在怀疑我自己。哎呦！哇，这个厉害啊！是的，正确的解答就是二号红爸爸，他没有在剥虾，连前面都没有。您猜对了吗？所以猜错，恭喜彤彤队得到一个胜利牌。现在攻守交换，进入下一回合。耶！后料演技大考验，第二回合现在攻守交换，两队成绩各一分。紧接着下来，这一题的题目是谁吃到了超苦的炸馄饨？啊！又是黄连粉。黄连粉是已经加进去了。刚才酱里面，你要狗酱。哇！雷爸，你会不会饿了呢？哎呦！哎呦！不怕苦不怕难的阿庞吃到史上超苦的黄连粉后，竟在摄影棚飙泪抓狂。黄连粉是已经加进去了。加在酱里面，你要狗酱。哇！雷爸，你会不会饿了呢？哎呦！
手太重的残忍。一号队，请进入情境剧。一号，正中音世界有间客栈的店小二。哎，客官，里面坐，里面坐，要吃啥喝啥，你尽管说啊。那您这儿有卖些什么好吃的呢？注意听了。不要。蒸熊掌、蒸鹿尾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、腊肉、卤猪、卤鸭、松花小肚、凉肉、香肠。哎呦！哎呦！是啊！哎呦！哇，不得了！店小二，您讲的这可是传说中的满汉全席的菜色，您这儿都有啊？开玩笑，我们这儿通通都有。喂，你是来要乱的，是不是？你到底要卖什么？炸馄饨啊！开玩笑，我们店的炸馄饨可是远近驰名啊！冲你这句话，点一份来吃吃。于是郑仲英在厨房努力的炸馄饨，炸呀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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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完之后，他自己试吃了一个。他是在游泳吗？刚刚好像月饼哦。大口大口，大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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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！仲英吃了之后，觉得感觉置身于天堂一般的非常舒服。于是，他吃完最后的那一口，最后的那一口，请吃完，咬下去之后，请吸一口气，再讲讲你那原本有的菜色是什么。这就是我们一号仲英姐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紧接着二号林导演，请进入情境剧。林导演是个土匪，这天他下山来打劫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就是轰动武林，惊动万国。囡仔看到我的号，大人看到我的走，单挑这帮一零九的三折二百五。哎呦！哎呦！讲这么多，说自己是山贼，这么胖，你的武功到底行不行啊？悟空刀！你这是悟空刀，没关系。耍累的山贼林导演因为消耗了太多的体力，于是他把他昨天从客栈里打劫来的炸馄饨一口一口的吃下去了。这不是你的食量，再吃一大口。来，为你服务啊！对啦，不要乱，小二这样就对了，这样才会做生意嘛。都是一次吃几十颗了，你在那边装什么？喂，是的，吃完之后马上又来一段悟空刀。这是我们二号山贼林导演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紧接着，三号姚元浩，请进入情境剧。大将军赵子龙，今日听说山上有山贼出没，于是特来讨伐。我乃唐山赵子龙，今日来到山区讨伐山贼，250元。山贼哪里走？我乃猪头250。回合之后饿坏了，赵子龙发现了山贼遗留下来的炸馄饨，于是从地上捡起来大吃了一大口。我是赵子龙，所以要很大口。对对。哦，好面哦！吃下了炸馄饨的赵子龙发现体力充沛，内心澎湃，他马上要来一段悟空刀。这就是我们三号赵子龙带来的情境剧表演。到底是谁吃到了超苦的炸馄饨呢？统统队讨论倒数三秒，请开始。三秒，没办法觉得是谁。两秒钟，没办法觉得是谁。一秒钟，时间到。统统队，请派代表作答。二号，二号，就是那个二号，长得像包子的那一个。山贼嘛，到底是不是山贼林导演吃到了超苦的馄饨呢？店小二，哎，客官，我为你服务啊！不是我要吃啦，好姐妹，好姐妹，所以我要吃他剩下的一半的，你可以吃新的、啊。
哎呦，哇，显然他饿了。哎呦，不是一号正中音。道远，我看你怎么死，这盘给雷霸吃。好，那就给雷霸吃。雷霸，你是男子汉，一口。哦，是哦。觉得你看我的时候眼睛有火，对，那个是他们对的，不是我。所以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正确的解答就是我们的三号摇曳号吃到超苦的活动，您猜对了吗？赵子龙，统统队猜错，所以由元号队再得到一个胜利牌。是的，裁判在这边宣布，今天的演技大考验就是由我们的元号队获胜，掌声鼓励鼓励。我们今天的奖励是什么？哦耶！你要比这个好吃的奖励是什么呢？哎，今天吃的是缤纷兔药。缤纷兔药，今天是兔年嘛？有多缤纷呢？给你三种豆沙的缤纷。哎呦，那个是香柚的豆沙，柚子。哦，柚子的香柚豆沙，还有白桃的豆沙。白桃。对，还有红豆玛奇。又是属兔的，我也是，我也是，我也是，哎，我是个胖兔。红豆鸡，哇，好绵哦！红豆泥，外面是红豆沙吗？红豆沙很绵密。我以为它那个外面的红豆是脆的，不是，它是整个红豆沙。红豆怎么是脆的？它里面包的是菱角吗？没有，里面包的是马吉。哦，而且配在一起，它那个马吉啊，跟那个豆沙，豆沙整个入口即化，包住了马吉。很绵密，很绵密，非常非常非常。快，我一定要吃，一定要吃，快点！我来这么久，我第一次赢哎！哦，真的，加油！我吃的什么？白桃，白桃，白桃，试试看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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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哦，哇！你们真的很新，是限量的，从日本空运来台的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它不会很甜，不会很腻，因为一般大家觉得这种东西糕小糕点都会很甜，可是完全不甜不腻，而且它入口即化。哎呦！哎哎，你们都吃。我们雷霸的心情，像话吗？我觉得他刚刚介绍不清楚，来吃一下白桃的味道。哎呦，你质疑我？你好，看起来好像很绵哦。它的沙好多，什么感觉？什么感觉？口感？什么口感？你嘴巴被黏住了吗？不是，我不会苦的感觉了。很绵，对不对？吃下去记好，它是谣言哈。没有，其实你吃起来的感觉有点像是我们台湾的那个糕饼。对。密密沙沙，对，松松的，然后吃起来淡淡的、清香的一点那个桃子味，香香的，然后旁边加一点绿色的，这样感觉，很再加一点茶，哇，太棒了，下午茶茶是好吃，来来来，像话，啊，那兔子在你前面看起来好小只哦，哇，哎，我跟你们讲一下哦，它外面的饼皮其实有点小小的微焦。哎呦，对，所以会有点小小的微脆脆的味道，然后有点微焦味，然后再加上里面的豆沙综合了它的味道，所以里面的豆沙也不会太甜，然后再配一杯茶的话，绝配。是啊，兔妖，今天的演技大考验就是我们的元昊队获胜了，掌声鼓励。兔妖，谢谢雷爸爸，谢谢雷爸。吃的还让你吃了许多的苦啊！对啊，我们这些后生晚辈要跟你说声抱歉了，谢谢雷爸，谢谢雷爸。希望你下次再来，我们再准备更苦的给你吃。我们再见。希望大家都喜欢我们今天的新兵进行曲，虽然周四中晚上7点半一定要锁定我们好看。